班一样，把颜料稀释好又倒上去，然后它自己晕开，你接着要用的地方就是把它捋起来，不要用的地方然后就把它丢掉。啊，当然你要记得，但画布怎么处理？画布一定要经过我们把颜料涂过那个亚麻仁油或者中间油，把它上一层，不然它我们的布在水里面它没办法粘走。啊，我们就是在等它薄膜，就是说你在加越薄的话，它在半个小时它就干了，干了就变成薄薄的，变成了塑胶布一样。然后你要怎么去粘在画布上面呢？因为我们的画布先固定在水里面才放水，等它去上面的那个纹路需要的地方，不需要的地方我们还跟类似像裁缝的剪裁一样，你可以把它剪掉，把它移到适当的位置，接着要然后把它开关一开，几秒钟它就粘在画布上。然后我们两岸的艺术家来共同联手创造我们中华民族艺术的新的未来。西方的一个艺术的这样的一个专业的一个流入之后呢，那我们所走的就非常的创新。那每位呢都有他非常独特的，他接触了这种不同的那个意境，那展现的就不同的一个形式来表达。所以它是跟时代的背景是有相关的。另外就是在这个画作的一个展现呢，它是跟他的一个灵感本身的一个跟他内心的一个感动来所创作。所以因为有了灵感他所创作出来，加上时代的背景以及他的那种触类旁通的这种非常敏锐的一个这个觉知力，那所画出来的就他非常非常能够动人的这个一个景致，并且他也能够化腐朽为神奇。包括我们刚刚那位先进有提到在九二一这样的一个情境中怎样的展现那样的一个情致，让这个欣赏者能够感受到那因为地震之后的这样的一个悲痛。那另外呢，我们就是在这样的过程之中，他是必须。所以呢，他的发言呢，我们再次表示感谢。那么，但是艺术，如果说你要做到一个最畅销的，最畅销的话，那就是要一个宣传的一个极大化。如何宣传自己，不是说是把你的价位提得多高，而不是把你自己的这个艺术创作作品跟别人讲说我是多棒。你有一个艺术经纪的公司来做你的后盾，你有一个非常公平公正公开透明化的艺术经纪公司来做一个宣传，透过整个的一个包装行销，包括一个宣传媒体的一个整个的一个规划，那么我相信他的路程走得会非常非常的一个平顺。所以说我愿以千里马在这个地方，我想我们做的这个工作大概就是属于寻找寻找，那我们就是一个卓越各位艺术家的千里马，你如何把你自己的作品能够发挥得非常好。那么再来我们所讲的就是说是艺术真的是30年十年寒窗无人问一般的艺术家如果创作10年不见得有人理会，何况是30年40年到时候还不见得是怎么样。那么如何在之前的年代里面10年之内您的艺术作品已经能够打到艺术市场，我们不是在这地方光是一天到晚在这地方论坛到某一个起点的时候只可以在学术理论里面可以发挥到一个相互的交流，但是到艺术市场里面那是非常非常现实的，也是非常非常的困难的。我看到这次的会场，不管是一杯茶水、一个明信片、一点点的水果，这个都是金钱。艺术家您自己创作的作品您花费的到底是什么？我觉得如果一个成长的艺术家，你如何要成长，我觉得一个是金钱，再来就是时间了。你如果没有金钱，你没有金钱做后盾，如何生活呢？我们不是属于一种保护主义了，政府也不可能再去保护我们了，你就是要单打独斗了。你如何去配合艺术经济来做这样子的活动，然后把你的艺术提高到相对的一个高点来行销自己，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不是说是你自己去卖画如果说你自己去卖画的话，那干脆不要有艺术经济工作这样子的一个市场。
艺术经济工作它是一个专业，非常非常专业，不是说他会画画，而是他要有头脑，他要非常的活泼，在这个市场上面如何去运作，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艺术家临时去创作你所有好的作品，绞尽脑汁发挥到极点，把这个艺术的东西把它创作出来，后续的力量动能由我们来做，我们是分工合作 50-50 大家一人一半，然后把这个工作才能够做得圆满啊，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还有一点就是说，我在这里跟所有的艺术家前辈报告，我们不要说是，如果说我们是从事一个画廊，如果是我自己从事一个画廊，我如果我现在还一天到晚再去卖棋牌室，我去卖徐悲鸿，我再去卖什么东西，我可以卖个两三件，我可以躺在那里根本就不要管，我可以舒服的差不多将近四年。那么其他中生代艺术家到哪里去了？他们会怎么样？他们未来还有成长的空间？如果每一个画廊他们都是这样去做的话，那还有什么成长的空间？如果我们每次都是在这些官办的这些一些公司里面，台湾有很多的官办的艺术市场。比如说我们有大型的博物馆，大型的展览会，大型的什么东西，非常的辛苦，在那里挂画，在那个地方展览，弄完了以后，最后绞尽脑汁，搞了差不多将近好几个月之前的准备，最后弄完了以后，好像又慢慢的又消失了。你有没有去再去跟一些艺术经纪公司去合作，去寻找让一些艺术经纪公司去注意你的作品，让你的作品能够真的是让他们能够真的去产生一种正面的吸引。我们试问一下，因为我跟你是一体，所以我讲的话很现实。我们试问一下，我们这一辈子到底卖了几张画？我们到底被收藏家收藏了几张画？如果说到现在目前为止没有几张的话，那么是不是有一点困顿？那么如果将来以后还是这个样子下去的话，我如何生活？那么艺术家要生活，何况艺术经济也要生存，大家都是一样，我们站在同一个战线，我们应该检讨自问如何去配合。那么我们这一家艺术公司上古艺术，也就是中华艺术经济协会的一个协会的后续的一个力量，那么整个的执行团队就是上古艺术公司，我们所做的就是公开化、透明化、公平化来做这样的活动，不炒作，不泡沫，实实在在的，你也是不能够当做经纪人的哦，这是非常非常重要。因为艺术经纪人他是类似一个领头羊，他如何去面对艺术家，跟艺术家保持很好的关系，他如何面对收藏家，跟收藏家保持很多的关系，如果是水墨，如果是油画，如果是雕塑，那么他怎么样去区分，他怎么样去把这些区分以后归纳，谁喜欢什么样的作品，谁喜欢谁样的作品，客户电话一打来的时候，他马上就可以想到他喜欢什么样的作品，过年生日什么样，过年逢年过节生日什么样，电话问候礼物送到，然后这样去做的，不是说是我在那边坐在那边等着别人来看画，等着别人来买画。如果这样子的话，这个画廊可以关门了，真的是可以关门了。同样，你是做一个画廊的，你有责任去照顾这些艺术家，同样你有责任去照顾那些收藏家。你要让这些都能够在公平化、透明化、价格合理化的情况之下，让它产生一种信任。收藏家也要信任你，艺术家也要信任你，这个非常重要。第二点，再一点点就是我们。博览会、拍卖会，同样都是一条边、一条龙的这样子做下来。如何一条边、一条龙？如果说你是光是一个展览，你不过是一个展览而已。你把这些收藏家聚集在这里，当你展览完了以后，还有后续的一些东西，余温再发酵，就是再次的引爆以后，变成拍卖会，把收藏家再拿过来以后，然后重新做拍卖会。拍卖会绝对不是说是在那边喊个价格。如果说你是喊一个价格的话，因为当代艺术，或是现代艺术，或是我们现在写实艺术，或者水墨艺术，如果你不做宣传的话，你在拍卖会，你这拍卖会没有意义啊，没有意义。为什么？我们不是张大千，我们也不是齐白石，我们也不是徐悲鸿，他们大家都知道，你要宣传这些默默无闻的艺术家，或是已经小有名气的艺术家，你一定要宣传在十秒钟、在二十秒钟之内，或者短短的五秒钟之内，你要把这幅画作给他介绍出来。你要介绍出来它的强点、它的弱点、它未来性、它的潜力，然后它的风格特色，全部都要这样介绍出来，让它下面的观众产生一种共鸣，你拍卖会才能够慢慢一次两百位，一次两百位，慢慢累积这个能量，累积到一千、一万、两万、三万、五万，然后你变成一个收藏群体，最后透过博览会，
博览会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力量。博览会我们邀请所有的艺术家一定要在场，在场干什么呢？你跟这些厂家互动嘛，你跟这些厂家然后产生一种交易嘛，你在现场做规划，你在现场做你的艺术理念的一个传达，你在现场做一些各式各样的活动，表演你自己十八般武艺，让他们能够感受到真实艺术的氛围啊！带着亲朋好友，带着他的子女小孩一起来，然后产生到一种，而且能够享受到艺术的氛围，这样才真的是能够推展，一直不断的推展。海峡两岸如果说都这样去做的话，我相信马上这些艺术家透过博览会以后，我们精挑细选好的艺术家，优秀的艺术家领头羊，打入到整个的国际博览会、双年会等等，这些都不是问题啊。我们也是照这个方向来做，收取一点理论，收取一些佣金，这是非常非常的合理的。艺术家，你绝对不要说是，千万不要认为说是我被这个价格，好像他因为要艺术公司去收取你的什么东西，收取了你一些费用，收取了一些费用，你会觉得好像有一点心疼，这是绝对的，非常公平的哦，一定是这样的，市场分工合作，你有一定会有相当的利润，我们所创造的一定是双赢的。如果说还在单打独斗的话，我们必定失败，必定失败。兄弟爬山，各自努力，但是我们一定要合作，一定要合作。你有好的作品，我们有好的千里马，我们跑博越，我们才跑得动。巧妇难为无米之炊，一定要这样子去做，整个的艺术市场才能够蓬勃发展呐、啊，才能够创造更大的一个经济力量跟实力。那么我们海峡两岸的艺术才有希望。我都坐在这里，我的东西还在这里。如果说整个会场这样下去，今天到底有几件作品能够卖掉？如果能卖掉的话，我就非常非常的喜悦。如果不行，我们再好好的检讨，我们再好好的配合，我们再好好的努力。谢谢，谢谢大家。11月份在南京博院举办了一个北京故宫、南京博院、台北故宫三院同仁联展，因为曾经在故宫工作过2年。这也是我当时展出的作品，这次的展览就是由这位先生他所提议的得以成型。这一件作品